刚刚结束的第12届珠海航展上，矢量版歼负10B 战机的飞行表演引爆舆论。歼负20隐身战机未来是否会换装中国国产矢量发动机，也成为外界关注的焦点。歼负20总设计师日前再次通过央视回应此事。北京时间11月13日，中国央视焦点访谈节目播出了对歼负20战机总师杨伟的采访，谈及歼10B 战斗机换装矢量航发并展示失速机动等高难飞行动作。杨伟表示，中国已经研制成功具备完全自主知识产权的矢量推力发动机。杨伟强调，矢量推力技术是通用技术，任何异形飞机需要，我们都会毫不犹豫地把这项技术应用到新的飞机上。11月6日珠海航展期间，有记者提问，歼负20未来会用歼负10B 的发动机吗？杨伟反问道，你怎么知道我们没用呢？杨伟的回答引发热议，外界猜测换装矢量发动机的歼负20战机很可能正在进行测试工作，2架歼负20隐身战机震撼登场。大家都知道，由于起步较晚、人才缺乏和西方封锁等种种原因，我国高端武器装备的研发之路走得格外艰辛，期间还备受外界的冷眼与嘲笑。不过，随着经济的发展和科学技术的进步，我国的军工研究人员硬生生在一片荆棘之中杀出了一条血路，让各界都为之侧目。细心的朋友或许可以发现，近年来外界对中国的装备业明显投入了更多的目光。这不，就在日前刚结束的珠海航展上，一款武器刚一现身，就引得各路媒体争相报道。在珠海航展最后1日，备受期待的歼负20战机以4机编队震撼登场，并且在高速机动的过程中出人意料地打开了机腹的弹舱，当住现场上万海内外观众的面，毫不掩饰地亮出自己的武器，让现场以及看直播的观众惊喜万分。不过，还有另外一些人在看到这一幕时，关注点比较与众不同。他们敏锐地发现歼负20搭载了一款空中利器——霹雳负15空飞弹。台媒评论称，这武器一出，等于宣告歼负20在200公里范围内将难逢敌手。那么，它真的有这么厉害吗？据了解，霹雳负15是由我国014所空飞弹研究院专为第5代战斗机研发的中远程空飞弹，它长约3.7米，直径约20厘米，在弹体中段装有小展前比弹翼、蝶形翼，尾部则是全动式切尖三角翼的舵面，前后弹翼的翼展约为39厘米和51.5厘米。军事观察者分析称，该飞弹数据性能与美空军最新的 AIM-120D 类似，都是采用双脉冲火箭发动机，并且最大程度上优化弹道参数，这使得飞弹的射程大大延长。图为弹舱内的霹雳负15。据称，霹雳负15空飞弹的最大射程可达150至200公里，而且相对于上一代的超视距空飞弹霹雳负12，它具备抗干扰数据链，雷达主动探测距离也大大延伸，在空战中能够打击敌军的加油、运输机、预警机等重要的空中目标。如今歼负20隐身战斗机再配上这款神器，更是威力大增。搭配霹雳负10近距离格斗空飞弹，基本上就像台媒说的，200公里范围内难近其身。实际上，除了台媒，美国方面对霹雳负15空飞弹也是打起了12分的精神，而且他们关注的时间更早。据了解，早在2015年，国内消息还一片空白的时候，美媒就报道称我国成功试射了一枚最新空飞弹霹雳负15，并且成功摧毁了一架无人靶机。之后，美国就一直对这款飞弹保持高度关注，生怕错过一星半点的消息。美国空军某司令。有意思的是，当时这件事还惊动了美太平洋空军司令霍克·卡莱尔。他在一次公开讲话中提到，霹雳负15拥有150至200公里的超远射程，这将超出现有的美国空飞弹的射程。也就是说，美国的空飞弹已经过时了。更重要的是，当美军在太平洋上采取行动时，霹雳负15将会对轰炸机、加油机乃至 F-35这样的战斗机构成很大威胁。11月6日，
一场属于中国航空业的盛会——珠海航展，在万众期待中拉开大幕。换装矢量航发的歼负10B 和歼负20战斗机相继现身，为大家带来了一场酣畅淋漓的飞行表演。正当大家集中注意花痴歼负10B 展示的眼镜蛇机动、落叶飘等超机动动作时，港媒却报道了一个令人难以置信的劲爆消息。据称，作一个西方大国，英国近日却披露一个劲爆的消息，称中英双方已达成一项特殊的进出口协议，英国国防承包商很快将开始向我国出售用于目标捕获、武器控制和对抗系统的机载雷达设备、零件、软体和技术。并且附加一项说明称，这笔交易的数量不会受限。也就是说，英国这次是要放开西方一贯以来对华军用雷达技术设备的进出口限制。图为歼负10B演示眼镜蛇机动。虽然这个曾经的日不落帝国近年来正面临着各种窘境，军事实力有所下滑，不过不得不承认的是，由于英国是世界上第一个研制出雷达这种革命性装备的国家，他们的雷达技术可以说已经非常成熟，所以从某种程度上说，英国这次的举动在外界看来无非就是在向我国提供帮助。不过事实真的如此吗？由于当年技术水平和经济水平的限制，我国雷达研究起步较晚。但是士别3日，经过短短数十年的发展，我们今天已然取得了丰硕的成果。用了我国雷达掌门人胡明春的话，就是能够与世界先进水平持平，甚至在某些技术领域还有所超越。比如说，在本次珠海航展上，我国高端雷达的创始者中电科14所就首次对外展示了一款堪称黑科技的 KLJ-7A 3面阵机载有源相控阵火控雷达。3面阵机载有源相控阵雷达。我们都知道，在现代空战中，那种2架战机面对面狗斗的情景已经不多见了，很多时候都是利用各种先进探测电子设备，在超视距的情况下率先发起攻击。所以，作为战机上最主要的一种探测设备，机载雷达当然是能看到的范围越大越好。但是我们传统的机械雷达与相控阵雷达通常视野顶多只到正负90度，也就是说，战机在搜索目标时，经常会出现顾头难顾尾的情况。据介绍，这次中电科14所新推出的 KLJ-7A 3面阵机载有源相控阵火控雷达，除安装了具有正负60度探测功能的相控阵阵列外，还在两侧安装了相控阵阵列，使其视野一下扩大2倍以上，相当于是开了第3只眼。14所在报道中特别强调到，这个3面阵将让战机获得目前世界上最广的探测视野。最新消息显示，该雷达已经装备歼负20、歼负16等新型国产主力战机，也就是说，歼负20等战机的战场信息搜索能力和生存能力将会得到几何数量级的提升。图为14所展出的量子雷达。除此以外，此次航展上14所还展示了量子雷达、太赫兹雷达、微波光子雷达这种代表国际一流水平的重量级产品。这样看来，英国现在放宽对我国的雷达出口，绝对算不上是雪中送炭，顶多也就是锦上添花。不过也不是说一点好处也没有。至少买英国现役先进雷达，对于我们研究欧美体系的西方雷达还是有一定意义的。有意思的是，看到我国雷达体系现如今的真实水平，美网友不禁感慨：现在想阻止已经来不及了。首先祝大家工作顺利，身体安康。接下来小编就要阐述今天的故事了。今天的故事一定值得大家了解。这件事就是我国公开了一个非常厉害的轰炸机。好了，闲聊的话就不多说了，现在小编就要给大家讲述了。最近一段时间里，有一条消息被传播出来，那就是中国最厉害的轰炸机公开于世。这件事一公开就引起了世界各国的注意。这架轰炸机就是轰 6J。为什么引起世界各国的注意呢？原来轰 6J 主要是用来对付攻击美国的航母舰队的。
在轰 6J 上安装反舰飞弹，使得美国不敢轻举妄动，因此中国就公开了这个厉害的杀手锏。在其他的一些国家的专家对这所轰炸机做了观察，表示道，这架轰炸机的炸弹在原来的基础上进行了新的修改，而且增加了他们的电子战能力。这架战斗机可以让中国海军挺直腰板，因为轰 6J 具有非常好的反舰能力。从轰 6J 问世以后，南海的发言权就有了。但是对于这架轰炸机的消息一公开，让美国束手无策。五角大楼就提出疑问：为什么不能提早的暴露出这个消息呢？这个轰 6J 炸弹和原来轰 6K 炸弹的外观设计上并没有太大的改变，所以这所战斗机是对原来的战斗机进行了新的研究，并增加一些好的性能。可能改变最大的也就是机翼的部分，而且这所战斗机可能会取代以前的轰 6G 轰炸机，因为轰 6J 的性能比轰 6K 的好，不论是电子战能力还是比